如果你在中强，如果2025年你要修车，请一定看完这段视频。你们车在走难路的时候，底盘下沿出现咯噔咯噔一响或者咯吱咯吱一响，你们去其他地方检查是不是让你换减震器、下支臂、平杆球头？此时有可能就是这两个配件坏了。在我们这里有专业的底盘检测设备114字，它可以模拟电波路段做到精准检测、精准维修。是胶套问题就换胶套，是球头问题就换球头。在我们这里维修底盘异响，能花300的绝对不会让你们花500。让你们维修底盘异响，不花冤枉钱。